廣州話正音教學166。I I I 廣州話正音教學167。诉心中思念，上一代宠，百合情都开，淑女为什么？求之不得已，辗转也难休。何妨涛声落在了心头，一人心绪你更去那一帘秋雨，落下的水滴，鹊桥声息，雕刻在石碑上的印记，是否隐藏着秘密？在你的眼神中，我看到了青丝万缕。